Hello， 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今天我们在户外，我们来到信义区做什么呢？就是要来回馈父亲。因为小马抽中了迪奥的 Jordan 一代，所以我觉得有我爸爸才会有今天的我。再加上呢，我爸的生日快到了，下个月呢又是父亲节，所以我决定今天帮他准备父亲节礼物还有生日礼物两样商品。那我们先去 Nike 门市挑一双好鞋给爸爸，看看我们现在 Nike 的门市里面有什么样的鞋子适合爸爸。Let's go， 我们去买鞋。首先我们先看一下这一个休闲的 Jordan 球鞋区啊，我们可以看到全新的配色。不过我觉得虽然说这个鞋子蛮好穿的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鞋子比较年轻一点，可能没有那么的适合爸爸。好，但是我觉得这双鞋子还不错。诶， LeBron 的期待，这是一个湖人配色，那它好像原本是一个鸳鸯的，一个黄色，然后配上紫色，然后这边还有一个，也是最新的老 Brown， 但我觉得适合爸爸他平常工作，所以需要稍微简单一点。这个呢太帅了，不太适合爸爸。哎呦，看到一双新鞋，这一双上面写着勇气，还蛮帅的哦，这个鞋子。哎，这双鞋子小马自己会喜欢 ，Air Force One， 它是彩虹，它是之前那个同志月六月份的时候出的。它还有哎，我们看一下后跟，彩虹编织，侧边也有做这种比较亮的，这个 Nike 勾勾上面还不错哦。细节算是蛮漂亮的一双 Air Force One， 因为我之前送过他一双720的鞋子，他觉得那个气垫非常好穿，所以他已经有一双720了。然后我也送过他一双 Y3 的 Boost， 他也有 Y3 了。其实我在思考这一双，这是新的 React 的鞋款，黑白又蛮好搭配的。唯一适合爸爸的鞋子应该就是 React 的这个鞋款了、啊。看下来觉得 CP 值很高，然后又很适合爸爸的。这款太贵了，6700，这个现在有打折3200，所以我觉得买这个可以。这一个鞋子有 UK9。爸爸的 size， 所以呢，我们家应该买这一双。那这双现在有折扣，它是3200。还有 DMP 哎，六代的这个 DMP 竟然还在架上，可以来问一下哦。前面哎、啊，这双有没有 UK 9号的？我帮你查一下。好。那你刚刚这双有？哦，没关系，我看一下。等等，送这一双黑色的，感觉也很适合爸爸，而且很帅。有一种让他找到这个学生时期回忆的感觉。Jordan 六代，这一双科技感跑鞋，价钱呢3200，6300。这比较有诚意。这比较有诚意，对。尤其我又中了这个 Jordan 迪奥，不能够太小气。我们拿 DMP 好了。好，谢谢。我们买了一双6300的，诚意满满的一双好鞋给爸爸。那我觉得送鞋子呢，算是一点诚意，应该要再送一些比较实用的东西，找一个每天都可以使用到的东西给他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再去逛一下其他店。现在再来挑个东西，刮胡刀好像还蛮酷的哎，16888，我看一下。先生你好，请问是来看刮胡刀的吗？哎、欸，对对对对对，所以这支刮胡刀是我们百灵金出的刮胡刀，我们主打就是今年父亲节活动，原价19888，现在打折16888，还加上这两个东西。这个机子是最新的东西，对对对，最新的，最新的主打。哦，好啊，那我来看一下。送刮胡刀给爸爸，他可以每天刮也不错。先生你好，这个就是我们最新推出的 S 系的刮胡刀，你要先拿来看吗？哦，我看一下。那这支刮胡刀它跟其他系列有什么样的不一样啊？这支刮胡刀的特色就是大面积的刮胡子，大面积，因为其他刮胡刀就是面积会比较小。这个的话，它有浮动刀头，全面都可以刮的意思，每个角度都可以。我可以示范给你看。好，这是主打360度的刀头，360度刀头。接着，屏幕，屏幕显示，它这是有电池的电量，另外独家的刀头损坏度。刀头损坏度，像其他支，它顶多只是显示说坏了就要换。通常我们在使用它的这个刀头
大概可以维持多久？就是正常使用期限？它大概是可以使用18个月，18个月建议换一次。然后这支它是德国制造，德国原装进口，它是全机身都可以水洗，你可以在淋浴哦，边洗澡边刮的意思，那还蛮方便的。它防水的，防水，全机身都防水。因为我平常都是用手动的，有一点胡渣啦，就是好像刮不太干净，还是可以除得掉，你可以试用看看。鬓角来试看看好了。鬓角现在是长这样的，这边毛好像都刮掉了。虽然我的已经胡子本来就剩下比较细的，然后它还是可以清掉一些小细毛，然后最重要的是不会让我觉得会红肿。刮完你看都不会有特别红肿的现象，也比较没有会一些破皮流血，它是蛮细致蛮贴合的，就是不会有任何让我的脸部有受伤的现象。正常手动刮胡刀，刮手谁敢刮手？刮手一定流血。我们刮胡刀厉害就是你怎么刮，不管怎么刮绝对不会流血。哦，拿气球也可以来试试看。气球也可以正常刮下去破，一大力就破了。嗯，但是还是都没破掉，很强欸。刀网，刀网刀腹那个刀刀头，所以不会刮伤。比较高阶版本的刮胡刀，它有它高阶版本的好处。再来看看一下刮出来的这个，可以轻松打开。哦，一些小杂毛刚刚刮出来的，平时这样清洁吗？其实平时的话，它有附小刷子，小刷子，不然就是这一组，充电，嗯，清洗。消毒除异味，清洗的充电器，对对对，放下去之后，嗯，上面按下去，就开始自己去跑流程。哦，现在里面是有什么东西啊？水吗？它底下有清洗座，清洗座。哦，这是它底下的，它是附赠，里面是清洗液、保养液的。那这样子清洗，我们要洗多久？洗的话，差不多2分钟左右。2分钟就洗完，放下去按下去，它就可以不用管它。哦，所以我们就是平时刮完胡子，然后就把它直接放到这个清洗座，对对对 对, 对，它就可以充电，对，然后它自动就结束了，对，哦，就这样子，然后自动把它完成。充电要充多久？快充5分钟就可以拿出来用。哦，5分钟就可以拿出来用，对对对。清洗液可以用使用多久啊？它大概可以使用30次左右。它长怎样？可以看，长是这个样子，嗯，它蓝色部分就是可以。你冲洗下去的时候，还会把胡渣卡在里面。嗯，30次洗完之后要换一个。对对对对对。了解，16888，每天给爸爸刮的胡子，再加上又送2个好礼，这是父亲节活动，优惠是会到8月9号。8月9号，就父亲节后第一天。后一天。好像还不错，可是我觉得刮胡刀来讲，单价算蛮高的。有没有其他选择，也是这个7系列的刮胡刀可以搭配？还有另外一款，就是同样7系列的，颜色就是银灰色，就是深蓝色。嗯，颜色不同而已。然后还有，它没有这个，它一样是有这个站立式的。哦，站立式充电，充电器，等于减配的概念。对对对，没有这一个清洗机的。那这一组是有什么？它这一组现在有在做优惠，有送这一款震动按摩枪。在有运动的可以比较喜欢。这样子的优惠价是多少钱？这样的话，现在做优惠是9888，9888块。按摩枪虽然是不错，可是平常我爸跟我妈也没有在做运动，我觉得16888空气清净机对父母的呼吸也不错。对对对。好，我们买16888好了。谢谢。9888这个给预算比较低一点点的人，我们买16888，展现孝心，展现诚意。Okay. 好，打包结账。我没有想到空气清净机这么大一台，因为原本以为空气清净机可能是小的，结果是这么大的。刚刚稍微看了一下定价。光空气清净机的定价就7900了，所以7900加这个刮胡刀168，感觉算是蛮划算的。然后再加上送你一个多功能的脊椎椅，空气清净机回家给爸爸跟妈妈用。这个这么大的清净机怎么办呢？带不回去，那个百货都有做配送啊，所以我等一下会叫百货帮我送一下。我们要把这些礼物送给爸爸。喂，你在忙吗？怎么样？什么事啊？哦，那我问你啊，你有没有收到我那个送你的东西啊？有啊，昨天你妈妈拿上来啊，有一双鞋子还有刮胡刀是吧？对啊对啊，那是要给你的生日礼物跟父亲节礼物。对，刮胡刀还不错啦，哦，很好用，你喜欢就好啦。明年哦，你就不用烦恼了哈，明年我告诉你就是
我想换个车子哈，啊，特斯拉不错了哈，你先去看一看。特斯拉吗？对，好，谢谢你哦哈。哦，先这样，拜拜哦。今年送刮胡刀，明年送特斯拉，这感觉不太对啊。今天影片呢就到这边，那你们不知道父亲节要挑什么礼物的朋友呢，可以哦去找看看。小马就推荐，你可以买鞋子，也可以买刮胡刀给你的爸爸。那我是小马，如果喜欢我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跟分享，拜拜。